前以欧美疫情最为严峻，也有在当地从事医疗工作的台湾人为了照顾患者而确诊。西班牙媒体报道，我国侨务委员刘金枝的大女儿还有二女儿在西班牙担任医护跟麻醉师，不过在救治病患的过程中染疫，近期两个人逐渐康复了。大女儿被推出病房外的时候，西班牙医护还列队为她鼓掌加油，画面相当感人。医护人员列队拍手欢呼，为病床上的女子加油打气。而女子戴着口罩，尽管看起来还是有点虚弱，不过也是挥挥手向大家致意。但其实她的身份很不一般。疫情发生最重要是3月9号嘛，但是他们之前3月就已经在做这件事了，所以天天回来就说：“妈妈，我们早晚会得病，因为那时候很乱。”原来影片中的女子是侨务委员刘金枝的大女儿，她的两个女儿都在西班牙担任医护，全力拯救病人，却也双双染疫，也勇敢和病毒奋战到底。国民党立委温玉霞说，看到列队欢迎这一幕令人感动不已。而病情好转之后，这对台湾医护姐妹更被西班牙媒体报道，被认为牺牲奉献是台湾之光。麻醉科的医生，那二女儿呢，她是一个开刀房的，到后来他们是被派到这个现场去支援。那大女儿呢，较严重的，那她在救护病房呢住了15天，那前几天就刚刚出院。全家都是医生，先生也是医生，两个女儿也是医生，儿子也在美国。侨委刘金枝三个儿女通通都在国外从事医护相关工作，台湾女儿努力对抗病毒也获得外界掌声。记者陈永林、凯君台北报道。